欢迎来到今天的丰盛奥文哈。今天的题目是心里所期待的人已经来了哈。那这是今天的2张牌等一下近看的时候，你要看久一点，记得按下暂停。来，第一张，好，第二张，好。那选好了，我们就不啰嗦了，开始喽。好，那我们现在就从选择第1号牌的朋友开始哈。那今天的题目是心里所期待的人来了哈，心里所期待的人来了。好，来我们来看一下哈。那今天这个题目呢，记得我之前一再跟你们说哈，你们跟宇宙许愿的时候哈，然后心里有期待的人的样子啊，喜欢的风格各方面，你要有非常具体的想象哦，你要在脑海里有具体的想象，不要让它只是个形容词，只是几个关键字凑在一起哈，什么，反正不要这么简单，你要再闭上眼睛，好好的把那个轮廓样子想清楚，哦，这样子你传达的意识会比较强。来，今天的5张牌哈，来。好，今天来做一下这个路径哈，因为题目说他已经来了哈，我要看一下他这一个来的路径中经历的一些状况哈，还有他整个距离啊各方面的，他在这个路径上的那个现况啦哈，是近啊远啊，跟你的关系现在是什么之类的哈。来，我先，好，然后。先这些哦，等一下我们再来找其他的。来，今天比较特别，我先来帮你们看一下你们2个人的很特别的连接是什么，把你们2个牵连在一起的哈。来，基本上你们，我翻到这张牌，我第一个感觉，其实你们之后哦，我觉得这个是之后，这不是现在。之后会在差不多的朋友圈里边，好，应该会在那一个朋友圈里面，然后他会以一个新朋友的心态角度啦，不是心态，进入到你这个朋友圈之后，然后跟你认识吧，哈，也有一直在，到底是他进入你的朋友圈，还是你进入到朋友圈这里？还是有一点点疑虑啦，哦，但是不太像是2个朋友圈的重叠，哦，不太像是2个朋友圈的互相认识。我这里还是比较偏向于，他是以一个你的角度里面的新朋友过来的这个能量比较强，这个画面，这个那他跟你里面你已经认识的朋友有一个很深的连接之后，近期后来才会再出现哦。这是你们当初遇到的一个状况了。可是我对于你们的这个相见的能量强弱有好奇哦，有好奇，所以我大致翻一下哈，因为有一些情况，有一些能量的走向是它是笔直的往你这边走来哦。它有一个情况比较像是说，它原本的目标并不是往你这边直接走来，或是在一个陌生的场合，他直接往这边，他是认识了你的朋友圈里面的人来打招呼或认识的时候，然后看到了你，所以他有一个略过了其他人的感觉，然后笔直的往你这边来哈。我想知道这个能量的，
仔细看一下这个。哎呦，他好像就给我多摸一张，好吧？因为我没有想要这么多的讯息，但如果他让我摸到，就看一下他给的补充哦。他对你有一个很奇怪的、很特别的熟悉感。你应该，他知道你不是他已经认识的人，这件事情是确定，这边也有说。但是你身上有一个很特别的熟悉感哦。那他看到你的时候，可能中间有一些感受上觉得，他在第一时间有觉得你是不是他认识的人啦？可是后来发现不是。可是他心情上那个要走过来认识你的那一个感觉，那个启动已经出发了，然后，但是他的心态没有变，他的心态还是觉得，这个人我是不是认识之类的，但他也已经知道不是，可是他那个雀跃的感觉已经跟你看到你的时候就有所连接，这样，然后你有，你身上有蛮多会引发他过往回忆的东西，应该都是一些美好，没有，这边不是只有美好的，是我个人觉得要走美好的，没有，他有很多交织的这样。坦白说啦，你很，我不能说你很像他以前交往过的人，但是我必须说，你身上有一些美好的特质，是他以前喜欢的人或是喜欢的风格里面有的，所以他这个人应该算是始终如一哈，他喜欢的都是同一种风格，同一种内在或同一种特质，同一种优点，你身上也有这个东西，应该是说他都是会被这个东西所吸引了哈。那这样讲虽然有点冒昧，有点不礼貌，有点像替代品一样的感觉，可是他这里不太像这个东西。他这边也说了，他距离上一次的恋情到有新的感觉，中间隔得蛮久的哈。因为愚人牌的出现，让我发现他前面有一个空旷的、无记忆的空间，所以从这里大概可以抓得出来，他这个人不太随便恋爱。不会有什么很快速，不太容易就进入恋情了哈。他是个蛮谨慎的，在感情上的部分蛮谨慎的。就像我刚刚讲的，他要来认识你的时候，他其实并不是，他是可能是在跟你的朋友在来打招呼的来认识的，他也不是受邀约而来。你们应该是在一个开放的公共空间，他不是特定去了某个地方，或是去谁生日这样子的方向出现的，非常随机的。基本上我觉得你的朋友可能也不算是你们的桥梁，你们这一组看似朋友间作为桥梁来认识，没有，其实这个是你们的巧遇、偶遇、邂逅。那他心里其实带着蛮饱满的爱情能量过来。他看到你的时候，我先纠正一下哈，更正一下，他并不是看到你然后很像他之前交往的人，而是你内在有很多的他本来就喜欢的那一种魅力，那个吸引力，你身上就有。那他比较像是，突然间发现你在这里，然后它是一个问号，它是一个这个是谁的问号这样子吼。那为何我都没有讲到你这个部分？因为今天这个题目是你心里所期待的人嘛，所以这一个人基本上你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他有很多的条件，都应该满足于你想期待邂逅。好，下一次恋情想要期待的那个人的条件，好，所以你在这里，你可以把它想象成那个方向。那他的主动性很强，但是他也不会一出来的时候就摊牌，或者是表达的这么清楚，他喜欢你没有，因为我刚刚说他在你身上看到了很多很复杂的心情。可能他以前的恋情有一些失败，可能他以前的恋情的时候有一些做法，有一些什么都是不通的，所以他看到你的时候有一些类似的感觉，可是他会用一种比较保守的态度跟你
做一开始的互动这样。那这里坦白说，我在这里没有看到第一次见面之后的一个连续性，就是说你们会有再继续联络。好，所以目前觉得，我觉得他那个粘着度不强啦。这边有讯息是希望说你遇到他的时候要多一点把握。他心里有一些，我觉得他心里有一些顾忌，像是可能他有一些外物，他知道现在不适合跟任何人在一起，可能他不会在这个城市待太久，或是他只是从哪里回来这样子。这一点，我觉得可以确定一下。我觉得我们来确定一下你们第一次见面的那一个情况哈。我怎么样？这个好了，看一下这一份连结的角度，再加上后面的。好，这边看起来是还没有要决定要不要在一起，只是先认识。好，这边看起来是这样。等一下应该还有很多讯息。等一下，仔细看一下这个。你们第一次见面之后，我觉得没有，我觉得他会很快速的先消失在你生活里一阵子，然后你们第一次见面的那一次就只会变成是一个很初步的认识，然后中间可能还要再隔一阵子之后他才会再出现。我觉得这个讯息还蛮强的。那我该说，因为他在考虑着什么，他有明确的自知之明，知道说现在的第一次见面，这个见面就只能见面了。他就算有再多的喜欢，有非常饱满的喜欢，但他好像不太能去做出一个很多、很满、很直接的对你的喜欢的表达的这么清楚，因为他知道这样子会让你有所牵挂，会有什么，然后后面又突然间的没有很密集的联络。他这里心态上是比较像是说，等他下一次再回来的时候，他再。那以这个心态来说的话，基本上他有把握，他下一次要再出现在你面前的时候，他是有联络方式的，他是有一个路径，他可以见到你的，而不是再用这个巧遇的方式。这边有看到这个，因为他这里已经有一个无法做决定的讯息出来的同时，又有一种他能掌握未来的讯息，这样。而是非常能掌握的。他在观察着你跟他的人际关系之间，还有在观察你的态度，在观察各种得到的讯息的结论，就是不能这一次，可能要在下一次他的状况更好的时候，他才能够明确的表达他对你的感觉了。这边看起来是这样。那以这张牌的牌阵在讲你们的连结这一件事情，这一次的连结真的是非常偶然的。也不在对的时间里，可是因为非常靠近了，他也发现了你，所以其实这一次的见面，你们的第一次见面不在预期里，也不在安稳的能量相遇的状况里。好，来，我来看一下这边现实的情况哈。真实现实的状况在你们两个之间，其实有一个非常稳固的群体，它也就是说一个朋友圈啦。这件事情不会让你们两个离太远。你们中间有一个很稳定的盘丝错节，
把你们两个的关系拉在一个稳定的范围里。所以回到刚刚这边的，我这边说他有蛮确定的这一件事情是，他知道他想找到你，他可以找谁，他似乎非常有把握，也非常知道，而且他也知道下次再找你出来，或者跟别人出来说，要把你约出来是可以的、可行的，不难，并没有什么特别的事情在阻拦。然后这边我有看到一些讯息，是他会让你身边的朋友跟他让他的朋友知道说，他有在注意你，他喜欢你，他对你有感觉这样子。那可能因为以现实的角度来说，他现在可能无法待在这一个区域太久，所以他必须先离去。这边有一个很强烈的转头离去的讯息，但不是他自己的感情问题而不跟人家讲，而是他真的有一些食物上，可是他的身体是没办法待在这里的，所以他现在就算跟你有很好的接触或什么，他想要陪着你，或者他想要跟你多相处，这个空间没有。所以他必须要等待到后面的那一次。这边有一个被斩断，就是有一个，反正我觉得他的持续，这边已经看出来他那个持续性是没有存在的，就没有那个能量往下。基本上他这里没有土能量了，应该要至少有土能量让我知道说后面那个没有，他这里比较空，他好像是浮浮的一个状态，就像我刚刚说的，这个界面是偶然的。非常薄弱你们的连结但是我觉得这边有给一个不错的讯息是，你们一接触之后就已经对齐了。它这个对齐比较像是说，有两边两个人的能量有确定是稳的，是白话一点就是有看对眼啦。两个人的能量是有看对眼的，好像心里也会默默的知道说这个人应该适合我，但他那边的能量会比较强烈，因为他那边的看到你的瞬间的那个能量是这3张的能量的总和。他看到你的时候，他看到你的时候，那个能量很强烈。他还不只是你这边只是确定一点点，就觉得说，这个人好像蛮可以适合我，可以试看看，没有那么淡他那边有非常明确的确定。所以他后面才有这么有把握说，反正要再见到你是不难的。那基本上你这边需要放宽心你应该会遇到一个非常明确感觉，觉得可以在一起的人，可是现在没有那个空间在一起，要再等后面，你会很明确的感觉到，但是心里会有一种很欣慰的感觉，很舒服的舒适感有一种刚接近爱情的快乐的幸福感会出现。来，我们来看这里。这个牌又出现一次这边这个牌的意义跟前面出现的不一样。这边牌的意义是在讲说，你们这一次的相遇，确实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转折点啦。只是这个转折点给的比较难受，它是有点像经过，你们要擦肩而过这一次。这一次擦肩而过好像是必然的，要留下深刻的印象这样子。也或者是说，让你们这一次的初见面，让你们心里有所挂念，是一种很重要的内在的情绪的累积。也有这个概念往这里走这个连接我直接看这个我先等一下，我先放这里。国王牌出现了2次它都让我觉得对方啦，这一个人他好像比我们看准了更多未来性，他很确定你们一定能有什么所以他在这里，他第一次看到你的时候，那个强烈的感觉应该是真的很强烈，而且很确定然后那在某个角度解释的话，他其实是非常有把握，这次的离去不是最后一次，只是他也没有料想到，你知道，他其实出现在你面前的这一股能量，可能是他近期里面最松弛的一个能量，最轻松的、最开放的能量。这样，
而且他有可能这一次的出现，其实他是要去找他的朋友或什么，去跟他们说再见，他可能要离开一阵子，是这样子的开放的心态哦，朝向自由、朝轻松的，所以他那个时候其实是非常有魅力的。他出现在你面前的时候，应该是非常有魅力的一个状态，因为他整个人是非常松弛的，紧张感、压力感都消失了。直到你的出现的时候，他内心有一点点觉得他的路线有做错了时机点的决定，因为他意外的发现你会出现，可是他心里又有一种雀跃，看到你觉得像礼物一样把它送出去什么之类的，心态是很复杂的，所以他是有点困扰啦，他是有点困扰，只是可能你的出现影响了他原本的计划，他可能会更想要回来，或是不知道。这边没有说他会放下他原本的决定就不离开了，没有，这边一个离开的讯息很强，而且这里到这里如果这里都走这个路线的话，这张牌的更深层解就不说，我只能说他没有办法留下来了。这个只是一个心态上的挣扎，可是是非常正念的挣扎，就是这个挣扎是必须存在的，来去推进未来的再相见。因为他这边是非常强的正能量说的啦，他只是说这件事情是好事这件事情这一次的见面虽然是巧合的，然后有点带点遗憾，但它并不会真的构成一份遗憾，懂吗？那是一个感受上的，所以，总算图能量出来了。我前面才说他一定看准了什么东西，果然是这个他知道他什么时候会回来，他知道他回来的时候他就会去找你，他知道你一定会还在这里，他这个把握非常非常有把握，对于他跟你的关系跟你的出现这件事情然后他甚至自己在心态上，从这次见面之后，他就在等待下一次要见到你的时机点，他有在做这个准备。他有在做这个准备。那骑士出来了两种能量，水土能量。我必须坦白说，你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很难不留下联络方式。你们很有可能在下一次见面的时候，会在网络上或是讯息上各方面会保持联络。这两张出来前，我不觉得。可是当这两张纷纷出来的时候，我就觉得了。因为前面我觉得你们两个会放过，就是这一次的见面之后就不会特别的联络，就会等下次再见面就好了，中间就让它空掉，没关系。这是在这两张牌出来前，可是这两张牌出来前，我发现有东西在耕种，有一个沃土，有一个可以培养出不错让东西发芽的土壤正在你们下面酝酿着。那它产生了一种连结，产生了一种不会断掉，产生了一种共有的。就是你们两个踩在同一个土地上的那一种感觉，所以离得再远，你们还是踩在相同的土地上，那就不算远。有这样子的一个能量的形容，所以我会觉得你们应该会有不错的联系。所以坦白说，如果再往更真实踏实一点、务实一点来讲，就是你们初期会先以一种远距离的方式做联络。好。然后你会慢慢的理解他现在的状况，你才会知道说你在等待什么你在等待什么了。所以他映射出一件事实是，你们第一次相见的时候，那个感觉是非常好的，感觉是非常好的，也不会觉得不可思议，反而会有一种总算等到了的感觉。就像我刚前面有讲的，他看到你的时候，他有一种你怎么在这里的感觉，有一种好像不见了的东西终于找到了，或是他以为他要遇到的人不会在这个时候出现，这样，所以他已经知道他想要遇到谁，会遇到谁这样。你们中间有一种很微妙的熟悉感，可是它不太像是一种
以前认识或是老朋友这种的，好像对他不是这种感觉，是一种很全新的。可是至少你身上有散发出一些他非常熟悉的东西，他非常真爱的熟悉的一种感觉，你身上有。哦，然后这张牌就出了一次，哈，不是出了一次，这张9跟这里的9就这样出，对我来讲，他们有一种雷同性。那还好，这个位置的讯息处在一种可以忽略的哦。如果他有讲到一些 keyword 的时候，我可以当成它是可以当成一个提醒啦。不过他也讲对了一个现实，就像我跟你讲的，你们一开始可能会有一种远距离的感觉，那这段时间要撑一下哦。那不过以能量的顺序跟翻牌的顺序来说，我觉得这个比较像是一种提醒，跟我们已知的一个过程啦。简单老实说，你们的这一个联系只是一个开场而已，你们并不会因为第一次见面之后就直接处在一种远距离恋爱的关系，不会。你们两个的理智跟他所做的选择，他不会让你们两个处在这个状态里，但是会有保持联络。会以一种新朋友的状态，用一种很淡的方式保持联络，然后他会再去找到很多不错的方法或是路径，很快的再次出现在你面前。好，目前是这样。来，好，我再翻3张牌，帮你看一下你们的未来方面的一些比较以善念为出发的一个牌面上的角度，怎么去诠释你们的哈？那我看一下。3张哈，等待，新旅程，好奇新旅程，会突破某些疆界，心理的，你未来跟他相处的时候，应该会觉得，也很多事情都被照应，很多事情都被他解决，他会帮你解决，他会。尤其是在心灵上的这一件部分，它会让你更茁壮，而且它会让你觉得很轻松，它会帮你处理非常多。其实你跟他在一起，你会觉得舒适感会慢慢的提升，而且他还有非常强大的对世界的好奇心，会出现在他各种的行动上。他这一次的离开，跟他这一次不是他离开你，而是他本来就要去一个比较远的地方，就是因为他有对整个世界有各种的很多的。他的远见，他的视野是很宽广的，所以未来你跟他在一起的时候，你会体会到自己的世界比较小，有很多事情都没有那么大，在他的世界里的对比上，所以你的心态上会变得比较开阔，而且还毫不费力的就会被他解决，所以跟他在一起其实是非常舒适的，还可以一直在往更大的世界去看，他会带领你往更大的世界去看，这是你们的未来性的一些方针哈。好。大致上就这些后，有一些邂逅的场景就这样。好，今天就简单的、轻松的来点一下这整个状况哈。那我跟你一样，一起期待这一个不错的邂逅啦，哦，算是不错的邂逅，而且还有持续性。好，如果你真的遇到了选1号牌的话，记得好好把握你们见面的那一刻哈，那个是非常重要的哦，那个甜蜜幸福感你一定会非常深刻的感受到。好，那就这样哈，那就谢谢你们来听哦，祝福你。来，接下来是选择第2号牌的朋友。今天的题目是心里所期待的人来了哈。我们来看一下两个人的现阶段连接的状况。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路径现在走得如何哈。来，5张我看一下哈。好，这边来看一下一些特别的。哎呦，先这些哈，等一下我再分别的。好，那今天比较特别，我先来翻一下你们两个人的神秘连结的部分哈，就是怎么构成两个的连结的这个结构状态。哇，在某方面来说，他是你的对手哈，他是你某些，
通常要看你们两个的关系状况出现5的时候，它都会走向一个你们其实是表面上不合的状态。你们两个一开始是处在一种有穿盔甲、有防备的状态，然后不会这么轻松的就走进了恋爱状态的一种节奏。我通常出现5的时候，那个方向大概就是这样子，只是看他的性质上。那你跟他应该如果是同事的话，你们应该有一些竞争状态哦。如果是同学，也有竞争状态，成绩上的哦。那这个竞争状态，先不讲内在到底是什么，我只能去形容跟你说，你们在初期状态是不对盘的啦。他也不是那一种性格上的互相讨厌，他是你们应该要做的事，就是可能工作上你们不是同一队的，就这样。好，你大到可以在不同公司。讲简单，如果是你们都是记者，那你们在不同公司的话要抢新闻这样子。讲比较小，就可能比较像是说，在公司里面要提案，要提赢彼此，案子要提的比较好，这样竞争状态大概是这样了。然后也有一些可能在百货工作，他可能是跟你抢业绩的人，或是在不同部门在抢业绩、比较业绩的，反正你们就是有这样子的。所以在这个基础上，你们两个很难直接关系进入到一个恋人方向。好，这就是你们一开始比较难的隔阂，但是这只是一开始，这只是基本，他还没有讲到过去、现在、未来的状况，他只是说现在你们的特质是这样。所以他可能等一下会引申出别种所谓的竞争，他这个竞争到底是什么？他这张牌讲的不一定只有竞争，他讲还有一些纷争，还有一些也有找到，也有探索。也有被挖掘，也有掠夺。如果你要讲更深一点，它也有可能是别人的恋人，但是我通常不会往那个方向讲，我也不会往那个方向走，我也不会帮你找到这个讯息，只是这是题外话。但这里的讯息比较复杂，所以我觉得这个我就直接翻3张来看一下这张的补充讯息去哪里哈。因为只是一张的独断讯息，我觉得给的不明确，而且会有点走偏，我直接把它补齐就好了。好，都是一些这个的料，都类似，工作上的，你们是工作上的，而且还有共同的目标，而且基本上这边有说你们不太是真正的敌人，你们比较像是之中有一个要较劲的氛围，所以也就是说，如果你是在保险公司啦，你们两个并不是敌人，但是你们的成绩在公司的体制下是会被拿来做比较的，所以在这里我们就打破了一点点这个的关系。首先，先定义了你们并不是互相讨厌的，而且你们也不是针对个人做竞争的。这里有说哈，那所以他在某个角度上，你们是可以保持着朋友关系、友好关系，关系是温和的。所以从这里的点就可以看得出来，他离你的范围有多近了哈。只是直到现在，恋爱的讯息还是没有出来，没有透露出那一个角度哦，没有透露那个角度。其实这个后面就翻就好了啦。先翻这张来看一下。这里你们在同一个区域世界，这里已经讲了，这里有点多讲了。只是这里在确定了一件事情是，你们所处的生活区大部分的氛围是雷同的。好，你们非常常遇到了，你们非常常遇到彼此了哈。这里又再次讲了一个，你们是一个很微妙的敌对状态，可是这个敌对能量也不强哈。这里都再重复说了，我觉得讯息只有重复不够丰富哈。我来翻，
哦，你们慢慢的哈，从这张看出来，你们会慢慢的，成为某种队友。我刚刚说你们其实目标跟努力的方向是一致的，没错。可是那个时候，前面那个时候还是属于一种独立自己往前走。它后面你们两个会比较靠近的契机是，你们可能会那个所谓的共同目标，或是你会成为一组，或成为一队，然后你们相处的时间会超越工作时间，会有私下的时间，会有更多的团时间，然后慢慢的私生活方面就会有所连接，没错，这边说了，然后会达到某种很奇妙的和谐，会超越原本你们的关系。那这个和谐会连接各种能量，会连接着第一，你们的工作目标会，这个是刚一开始就有的，然后会开始会有交换心事，交换一些内在的东西，然后心情上会有一些，然后会开始对彼此有些督促，哦，这个时候就证明了你们两个在彼此的心里有一个重要的成分正在起来。那另外一件事情是，它就会慢慢的有一些金星能量就会展开，你们会发现你们的金星能量星座上各方面金星这个部分有开始有契合度会出来。那会在交换心事的时候，会找到彼此的心理的缺陷的互补跟补缺。你们其实有共同的语言，你们应该会有共同的语言，因为这边有述说，基本上你们的本质上有很多东西都是共同的。你们很适应你们现在所处的这个工作，两个人都是，表示你们本身的特质也很雷同。然后这边很多东西都证明了你们适应这个世界、适应这个环境的本来的能量结构也很相像。所以当你们两个一起的时候，你们很容易就成为队友，然后再进而变成伴侣。你们已经有很多共通点了。只是已经有各种共同点，只是现在还需要时间，还需要更多，还需要再更近，才能够慢慢的产生出一些情愫。好，这组蛮像日久生情的啦，但是它其中有比较多的共患难，还有共同经历了很类似的事情，而找到了一种归属感。那我们两个其实以世界牌一出来的时候，就有一点点定义，你们是同一个世界的人，你们在这个世界里看的世界长得很雷同，未来的展望各方面要学习到的价值观也很相似。所以其实，在契合度上，我们两个是没有什么太多的问题，没有什么太多的主要，这里就是都还蛮顺的哈。既然已经到了那一个核心，我们就来看这里。都是很多宝剑哈。来看一下，你们应该在未来会共同面对蛮多的挑战，可是你们会成为刚刚说的队友的方式，然后一起面对，然后会在这一个旅程中慢慢找到你们两个合适的，你们会有创造出自己的模式啦。只适合你们两个的，而且这个模式会把你们两个组在一起。其实，我比如说走到这里哈，都是很多的只字片语，都在讲同一个东西啦。这一直在重复讲，就是说你们两个现在只是没有变成恋人，可是你们的各种技能啊、想法啊、各方面个性啊、内在结构、水能力都是非常契合的，有一点点像是 copy 的，有点像是双胞胎的能量。然后你们一直没有意识到，他必须要用时间跟你们的距离，你们相处的时间一拉长之后，那些情愫就会跑出来，因为那个水能量都没有出来，但是有很多水星能量在那边，那它所带来的是一种内在的直觉，也就是说，你内在的直觉要开窍起来了，才会发现原来旁边这一个人是这么重要的，他会从一种依赖感里面让你们发现。旁边这个我的队友这么重要，
而且这里还没有讯息出来说，你们从这种关系转换成恋人的时候，有一个挣扎期，有一个难以适应期，还没有它比较像是说，在某一个时刻一开窍之后，两个人就知道说啊，其实我们早就应该在一起了。有比较多的倾向是往这里走的。我只能说这一组讯息给的很顺，所以听起来很偏少，可是他给的很顺。你看我翻牌的速度，很快就知道了。尤其应该要到这里有一些连接比较难的啦，应该说这里到这里的一个连接会比较像是说，应该要翻出一些东西，是在讲你们两个从 A 关系转到 B 关系的这一份挣扎。可是翻起来的时候，比较像是你们来共同面对某一些困难点。他真的没有那个挣扎，他甚至有你们两个在转换成新的关系、恋人关系的时候，还是处在一种高度的默契，就这样转换过去了。所以我才说，他这个蛮像是你们有意识到说啊，我们怎么不早一点在一起这个感觉，但它也不是一种熟悉感，而是一种互相的认同。如果是这样子，我在对，因为我觉得这2张没有讲出那一份价值点。我来把它翻出来好了，比较快。他还在陈述了一种你们未来相处上的一种比较像是处在一种为何你们两个会在一起啦，这里给的。但是我想要知道的更多就是，我看就知道你们需要彼此的存在，来让你们未来的人生再慢慢的加分起来，这才是我要得到的一个方向因为我想知道他要为什么，因为我知道你们可以在一起，我知道你们很适合，可是他可以以一个朋友的关系或是一个最好的朋友的方式就一直存在着，可是他为什么一定要把你们走向恋人？这才是我想要知道的答案啦。那这边有告诉我说，其实你们未来有一些更丰富的获得，更大的奖品，更大的丰收，需要你们两个在一起之后才会有。独自起来就比较没有那么多，然后你们到后来才会慢慢发现，你们彼此都在等待这一个新关系的出现，所以只是做朋友是不够的，他没办法建立起更后面更多的东西，譬如说要一个家啊，或者想要有孩子之类的这样子。你们的默契的合适度已经到了这么满点了，只做朋友是不够的。这边要讲的是这个。虽然前面说你们可以一起共同面对未来，可是这个未来是指什么样子的未来？所以我才另外把它翻。没错，就是更有规划的未来了，必须要2个人一起做，而你们就是最好的伙伴。我一直觉得你们是一个伙伴状态，因为你们一直在帮彼此加分，一直在帮彼此补救，一直成为彼此的推力。好，来站这里。我必须说，从这组牌翻起来，都有非常多的宝剑能量在下面偷偷说，其实你们自己的人生都有蛮多的难题的，蛮多的挑战的。还好你们在彼此身边，可以一起突破，可以一起面对，还能够互相帮忙，把内在的一些黑暗面被蒙住的一些小角落可以被开发，还有一些小时候所造成的阴暗面，然后在彼此接近之后，就有点慢慢的淡化，慢慢的消除了。然后，其实你们在你们彼此身边已经很久了，就像我刚刚说的，你们在工作上面是一个竞争状态，其实你们的和谐程度、适应程度都非常高，只是因为所设定的角色关系，让你们很难发现。我觉得他会比较，他需要有很多其他旁边的事情来让你们发现彼此的重要。他不是一个灵光的突然，他是必须要2个人勾住、拴住了非常多的共通点之后，然后用一种非常高度的理智去决定，或是看到你们2个的契合点，然后发现你们可以在一起，是这样子的。
所以以今天的题目来说，你们彼此都非常符合自己心里所期待的人，尤其是所谓的内在本质这一个部分是非常符合的。来，先看这个好了。好，好，这边看一下把它放，我只能说你们，你们应该会有越来越大的欲望啊、梦想啊、未来的想象啊，会有越来越大的等级往上升，而且你们会更卖力的去实践它。这些都在于你们两个确定彼此的关系，跟看到彼此未来的展望的时候，你们会加大你们原本的规划跟目标，因为你们在一起的时候，成长的速度还蛮快的，而且加分作用一直存在。如果说你们在一起到一段时间就加对彼此的品质或生活都加20%，它就会成为一种有规律的往上加。所以每次加，就会梦想就会越来越大，能做的事情就会越来越大，能力也会越来越大。这样，这边偷偷说，你们在一起之后，达到某种共识之后，能显化的梦想、想象、对未来的展望，都几率都蛮高的。只是这边提出了一个提问是：为何要把简单的生活都提高到这么高的难度呢？这就是你们两个未来的课题了。也许年轻的时候不会累，想要去挑战更多。可是慢慢的，你们会发现自己想要的没有那么多。虽然能力超过，可是能力能够获得，但你们会想获得吗？这是你们后来未来的一个在一起之后的一个题目。这里偷偷说了。那只是这里从一种比较善意的、比较祝福的角度，就是说，反正其实未来你们在一起之后，你想要得到什么，基本上都可以得到的啦。因为你们的力量已经不是只是一个人的，有一个伴侣作用很强你们本来就很契合。好，只是这一组有一个特点，我前面一直都没有说。它的进行节奏非常慢，它是一个蛮长的时间表的，因为它这里好像没有特别的奇异点或特别的事情要发生，它是要慢慢的一点一滴的往下走下去的，很慢很慢。我刚刚说你们现在这个状况在很附近，一个竞争状态，然后要开始越来越走近，然后要开始挖掘彼此内在，然后交换心思，这些东西其实蛮漫长的，因为他现在能量上唯一能让你们做到最好的事情，是让你们很常看到彼此，而也让你们很近，而且还是稳的，好像不会因为某些特别的事情就离开彼此很远，好像没有，好像就会一直在附近。所以这边要给的一个契机点，无论你有没有意识到是谁，他这边都有一个契机点，就是不要轻易的让你身边你已经很熟识的人离你太远，或是让他消失，他突然不见，或是断联任何关系。这边有一个这个契机点，因为你跟这个人的关系，他发展到恋情，他唯一的方法就是不要让他不见，因为他慢慢会一点一滴，慢慢的让你们两个连接在一起。但是这个时间真的，这一组牌的节奏真的非常慢。它的时间性，它都在一些定义时间的位置，给了需要长时间酝酿的讯息，所以整个我这边这样子全面的大方向的看，我觉得这个节奏非常慢，它没有一个急迫性，它没有一个澎湃的，它打的那个节拍数是非常慢的。好，没关系，来，我们再继续看。我再给你们看3张牌对于你们在一起之后的一些很基础的定义，做一个直观的感觉这3张牌其实还蛮多的，因为前面已经讲得很清楚了那我只是想要再另外看看有没有什么3个我没有看到的讯息可以给你们，也许是给现在我希望他尽量给的是现在了不要给那么遥远。群朋友群这是
这边有说哈，其实你们之间有特别的情愫会突然跑出来，可是很难捕捉。但是有的时候会非常靠近，会有一些很奇妙的情愫，会让你突然一闪而过，觉得自己好像在喜欢这个人，他就在你附近。所以他这边在提示的是说，你周边有一些跟你蛮好的人，或是跟你蛮熟的，但是也没那么好，很近的、很常见到的、平常遇到的同事或什么的，然后脑子会突然有一闪而过的讯息，感觉对这个人好像有意思。这是你们两个之间的一个情愫，但是很难捕捉，也很难确定，也很难表达。那他必须依赖的是，你能够瞬间强而有力的发现就是这个人，但是都是一闪而过，很快的。这边只是讲现在这样，那是他这一个讯息跟这里是对冲的，它是没有符合的，它都是一个灵光一现，很难掌握，很难确定，不具体，可是常常有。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常常对某个人都有突然一闪而过，觉得，其实我好像对这个人有特别的感觉，可是一下又消灭，一下就冷掉了。如果常常出现的话，他还蛮接近是这个人，因为我刚刚跟你说，你们的关系的进展速度非常慢，但是它有一个共识性，它有时候会捕捉到未来你们的幸福甜蜜的状态的讯息。然后在这里说突然一闪而过，因为它不是所谓的时间，不是一个先来后到的顺序，它是一个共识的未来的感觉，在现在可能会被流露出来，会让你感觉到，因为它未来有，所以现在才会有所紧密，才会你跟它是不会破裂，才会有很好的连接。可是它这样子等，它这个流露出来一闪而过，可是在做梦或什么的时候，它只是流露出来的讯息，它不是一个主动要提醒你就是它的讯息，不是。所以这里只能说，有的时候会有这个感觉啦，可是它非常难抓住，它也非常难确定，而且对方也没有跟你同步，他也没有走到能够接住你，突然对他表达你喜欢他。如果你确定是谁，他也没有办法。所以实际上必须要照着这个流动走，他没办法被突破，他没办法很快，只是说有时候会有这个感觉。那如果你有这个感觉的话，你有时候可以去创造一些你们两个更接近的感觉，或是你对他好一些或什么。可是我都觉得这都有一点风险，因为它会破坏了这个连续性。而且讲一个最简单的，对方可能会觉得有点惊讶，因为在某方面来说，会太仰赖了这一个直觉而去做事情，你自己也有可能接不住那一个现实的反应，就是他不知道为什么你要突然跟他比较紧，因为他有一个流程，他需要慢慢的好，这个就是这一组比较辛苦的地方，比较麻烦的地方。好，那就这样，或者选择2号牌的朋友，今天就是短短的帮你捕捉一下这个人的位置跟讯息。好，那我们就也是一起期待吧。好，那谢谢你来听哦，祝福你。